来源上海证券报、新京报。而如坊间传闻，京沪高铁有 IPO 可能性，那么这条盈利奶牛的高铁注定将更引来更多关注。12月5日，原国家工商行政管理总局网站发布了最新一批工商总局企业名称核准公告，中国国家铁路集团有限公司企业名称出现在已核准名单内。名称核准通过后，中国铁路总公司将正式更名为中国国家铁路集团有限公司。本次中国铁路总公司的更名完成，标志着铁路公司制改革最后一步完成，这为京沪高铁的下一步运营也提供了支撑。按照计划，中国铁路又将迎来一轮运行图调整，在客运量持续增长带动下，中国最赚钱的京沪高铁肯定会水涨船高。去年京沪高铁收入已经逾295亿元。记者保守估计，2018年京沪高铁有望突破300亿元大关。而如坊间传闻，京沪高铁有 IPO 可能性，那么这条盈利奶牛的高铁注定将更引来更多关注。人口红利还在增长，中国高铁客运增长仍是不可挡。记者从中国铁路总公司获悉，2019年1月5日零时起，全国铁路将实施新的列车运行图，铁路客货运输能力显著提升，高铁运输能力较调图前提升约 9%。 其中长三角边制旅客列车运行线1007对，客运运力将创新高。数据显示，11月份国家铁路旅客发送量24465万人次，同比增长 9.5%。 其中动车组旅客发送量增速加快，全月发送15542万人次，同比增长 15.9%。 全路有17个铁路局集团公司客运量实现同比增长，其中中国铁路昆明、成都、西安局集团有限公司同比增幅超过 20%。 京沪高铁2011年6月开始运营，连接北京、上海两大超级枢纽，区的优势无可替代。截至2018年6月末，累计发送旅客 8.25 亿人次，占全国高铁客运量约 10%， 成为中国最繁忙的铁路客运线路。2018年以来，京沪高铁更是饱和运行，常常是一票难求。记者做了一个统计，京沪高铁可谓是从一座高峰迈向另一座高峰。如下表，数据来源中国铁路总公司。2018年5月1日，京沪高铁创造了 66.9 万人次的单日旅客发送量最高纪录。截止2018年6月30日，京沪高铁已安全运营2558天，累计开行列车 76.7 万列，年均增长 21.3%， 累计运送旅客突破 8.25 亿人次。年均增长 24.6%。 2018年上半年平均每日开行列车472列，全线运送旅客 9074.1 万人次，日均 50.1 万人次，较去年同期增加 738.8 万人次，增长 8.9%。 高速列车最小追踪间隔4分钟，记者博手推算，按年均 8% 增长率，今年京沪高铁发送旅客人次或按揭 1.95 亿人次。改革红利助推营收增长，在客运量持续增长带动下，京沪高铁营业收入增速维持在 10% 以上，净利率呈现逐年显著提升的趋势。2017年实现利润127亿元，利润率达 43%。 如下表，记者预计2018年京沪高铁运输收入会突破300亿元大关，利润有望达到139亿元。有分析师认为，京沪高铁的客运收入峰值或在409亿元，目前其盈利仍将加速上行。按照目前12306公布数据整理京沪高铁列车开行方案，按照里程折算为京沪高铁全程，其中时速300至350公里的高铁折合为 97.5 对，时速250公里的动车组折合为3对。假设全部更换16边组的列车，
按照目前列车开行计划 ,80% 客座率情况，下雨季收入峰值409亿元。中信证券研报说，事实上京沪高铁的运力仍在增长，这为其运输收入提供了进一步的保证。记者从铁路总公司了解到，2018年7月1日 ,16 辆长编组复兴号动车组在京沪高铁上投入运营，每列订阅达到1193人，是8辆编组复兴号的两倍。中国铁路总公司表示，2019年时速350公里的超长版17辆编组复兴号将投入京沪高铁运营，车身长 439.8米，可以乘坐1283个人。在客流量逐步饱和情况下，随着铁路运输市场化程度不断提高，京沪高铁或将提升运价，从而增厚利润。京沪高铁要上市，其他线路日子过得怎么样？11月有两则关于高铁的新闻。中国八纵八横高铁网中最北一横的重要组成部分哈姆高铁正式进入运行试验阶段，预计年末开通运营。京沪高速拟最快于明年上半年递交 A 股上市申请，计划募集资金额高达约300亿元人民币。高铁发展一片欣欣向荣，从高铁被普遍接受以后，中国人对于两地的距离感受开始更多的以时间为标尺，而很少提及空间距离。但中国与很多国家不同之处在于它空间的巨大纵深，一条条高铁铺过中国越来越多的城市，从现在的四纵四横到未来的八纵八横，地图上它们是无差别的线条，现实中它们又是怎么的业态呢？一，京沪高铁连续四年盈利想上市，在全国纵横交错的高铁线路中最具代表性的线路即京沪高铁。近期媒体报道，京沪高速拟最快于明年上半年递交 A 股上市申请，计划募集资金额高达约300亿元人民币。而早在今年7月份，财新就曾报道，京沪高铁股份有限公司即将进入上市的实际操作层面。母公司中国铁路总公司已着手上市的前期准备工作，上市的前提当然是能盈利，亏损的企业股票怎么卖出去？京沪高铁于2011年6月30日正式开通运营。据报道，其在2014年扭亏后就实现了持续盈利。2014至2017年4年时间内收获利润共计 311.7 亿元。盈利的意思是其收入扣除成本、债务、还稳付息额等后还有盈余。靠卖票为生的京沪线是怎么做到盈利的呢？据新华社报道，截止2018年6月30日，京沪高铁累计开行列车 76.7 万列，年均增长 21.3%， 累计运送旅客突破 8.25 亿人次，年均增长 24.6%。并据相关资料介绍，京沪高铁所经区域面积占国土面积的 6.5%， 人口占全国的 26.7%， 人口100万以上城市11个，国内生产总值占全国的 43.3%。 盈利的背后是巨大客流量的支撑，具有同样有利条件的高铁可能不止京沪这一条。每日经济新闻2016年曾独家报道东部沿海六条线路盈利。2015年沪宁、宁杭、沪杭、广深、京津高铁也实现盈利。这些线路分布在东部人口密度大的地区，具备盈利的可能性。需要指出的是，上述媒体报道的高铁盈利路线、盈利数据也都为公司股东披露的信息，并未说明利润的确切含义。二，全国高铁想实现盈利压力很大，除了上述高铁线路，关于中国其他高铁盈利的消息鲜有踪迹。有理数试图去了解其他高铁线路的运营状况，发现公开数据极度匮乏。中金公司研报认为，铁路运营是否盈利主要指标在于密度单位里程上的客运周转量。京广线及其以东的高铁由于人口密度大，均具备盈利的可能性。而除了客流量，高铁是否亏损也与修建运营成本巨大造成的每年计提折旧、财务费用支出较高有关。
一些高铁线路收入难抵过高的成本，就会造成亏损。虽然像上面那样具体高铁路线的盈利数据难寻，但通过中国铁路总公司（以下简称中铁总）近年来火朝天的高铁建设数据，以及因建设投资引起的债务数据、运输收入数据，还是能看出一些问题。中铁总2017年年报显示，其负债总额继续攀升，增长至 4.99 万亿元，而2007年时原铁道部债务总额为 6587.06 亿元人民币，其中2017年长期负债 4.19 万亿元，占总负债约 83.98%。 财报中说明，长期债务主要是指中铁总用于基本建设支出的国内国外长期借款。2017年中铁总还本付息 5405.07 亿元。这些债务压力和高铁建设关系密切。近年来，新建铁路中高速铁路的占比越来越高。全年建设投产新线里程中高铁占比2016年、2017年分别为 58%、72%。就铺设路线成本而言，高铁铁路要大于普通线路。根据世界银行中国高速铁路建设成本分析对2013年末27条运行中高铁建设成本分析显示，设计时速350公里的线路平均建设成本 1.29 亿每公里，上下限 0.94 到 1.83， 而普通铁路平均成本可能一半还不到。2011年到2017年新建高铁线路 1.8 万公里左右，按平均成本估算大概耗资 2.4 万亿。而另一方面，当年全国铁路客运收入 3197.46 亿元，虽然不知道这里面多少属于高铁客运，考虑到高铁线路主要收入来自客运泛无货运，即高铁的总收入是包括在这个总量里的，如果考虑高铁的运维、还本付息额等成本，实现盈利的压力很大。此外，不同的高铁线路因为建设难度问题，其成本也不一样，因此造成的还本付息的压力也会有所差异。相对于已经基本建成的四纵四横高速铁路网，未来的八纵八横高铁网更多经过山区或更复杂地质环境的地区，这意味着建设成本更高，沿途人口密度也相对较低，实现盈利的压力更大。三，难盈利。为什么建设热情还那么高？虽然高铁实现盈利的压力很大，但中国的建设热情很高。根据世界铁路联盟按照其标准统计显示，截至2017年4月，全球已投入运营和在建高速铁路总里程 5.32 万公里，其中已投入运营里程 3.73 万公里，在建里程达 1.59 万公里，而这里面中国已投入运营里程 2.77 万公里，在建一万余公里。国家发改委、交通运输部以及铁路总公司联合印发的中长期铁路网规划计划，到2020年高铁线路里程预计将达到3万公里，到2025年高铁线路里程将达到 3.8 万公里，到2030年高铁网将基本连接省会城市和其他50万人口以上的大中城市，实现相邻大中城市之间一到四小时的城市圈。为什么建设热情这么高呢？对于铁路这种有基础设施建设属性的项目，也不能只是简单的算财务表上的营收账，它的社会经济效益也需要被看到。世界银行发布的中国高铁区域经济影响分析研究就显示，京沪高铁对济南、德州的 GDP 贡献分别为 0.55% 和 1.03%。 由于高铁开通带来城市经济潜力的增加，济南、德州由集聚效应带来的 GDP 增加分别为 36.5、35.9 亿元。正是考虑到对经济的拉动潜力，很多地方才对高铁建设热情高涨。新京报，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